看看这个人发过的誓言吧。幽生辰，本王在此立誓，一生驻守边关，不娶妻妾，不留子嗣。周生教授，没有啊，你从来都没抢过被子，真的，我发誓。李处，恭维将士，开关迎敌，誓死捍卫我大唐荣耀。临近纳兰月，我纳兰月在此立誓，此生一定会护好我的姨妹，若违背了誓言，我就不再是你们的少阁主了。李希成，我发誓啊，我求完婚之后绝对不会欺负你的，好不好？长意，发誓终有一日我会重开东海，让俗人重返世界。母亲刘远文，我保证以前的事情绝对不会再发生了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一直爱着你，无论发生任何的情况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的。嫁给我吧。再看这个人，我发誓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营业的。一个小彩蛋，等到我完全康复的那天，我可以直接从一垒上到三垒。